这是人类第一次见到外星怪物，可模样却是一只可爱的狗。受伤男人还以为狗子是来救他，却没想到下一秒，狗头部位竟弹出一根钢针，直接就将男人击杀。为了找出克制这种外星怪物的办法，科学家白姐和队长前往一处外星飞船坠毁地探查。而倒霉的是，这里也有一只怪物，白姐心都提到了嗓子眼。但诡异的是，怪物像是没有看见白姐，直接就从她身旁走了过去。白姐赶紧将情况告诉了赶来的队长，队长立刻下令把怪物团团包围。而见怪物像是喝了酒一般站都站不稳，士兵们于是壮着胆子，一人给了怪物一脚。而面对这7尺大的怪物，却依旧没有反应。见此情况，一名士兵干脆开始点射怪物，怪物被打趴在地，完全没有了之前的威风。而士兵们还觉得不解气，竟纷纷开始解开裤子放水。看着怪物没有损坏，却不再攻击人类，白姐若有所思，看来周围一定有控制怪物的装置。果不其然，在一番仔细的搜查下，白姐突然发现，在一块飞船残片上竟附着某种有机体组织。看来只要弄清楚了这种物质，或许就能控制怪物。事态紧急，白姐立刻将这一发现告诉了好友生物学教授老登，老登则立刻开始研究了起来。老登发现飞船上的有机物和怪物脑内的有机物是同种物质，但飞船上的更加高级。简单的说，就是他们能控制怪物，所以怪物没有自主意识，更像是一种杀人机器。也就是说，眼下只要破坏掉他们之间的联系，怪物们就会丧失行动能力。队长不解，该如何破坏这种联系呢？白姐突然有了一个大胆的猜想：当大雁在迁徙时，会用一种低频音波来交流，而只要在它们下方放置低频无线电波干扰，一些大雁就会脱离队伍，找不到方向。现在看来，外星飞船或许本就是某种有机体，它们无时无刻都在对怪物们传达命令。或许低频无线电波对它们也同样适用，但这只是理论，需要试验一番才知道是否有效。恰好这时，队长得知旁边的一处村庄里有人被困，他当即决定要白姐带上设备，一起前去救援。一行人顺利的找到了被困的人，队长下令给他们分发食物和水，休整1小时后就出发。可没想到，就在这时，一个士兵突然遭到攻击，原来是怪物们追了过来，小队只能赶紧撤回房间，但怪物们也跟了进来。由于他们不怕死，不一会儿小队的人就损失大半。危急时刻，白姐拿出了低频设备，而怪物们也蓄势待发，准备给小队绝命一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白姐终于调试好了低频电波，怪物们瞬间一动不动。白姐成功了，一行人赶紧逃离。而与此同时，在看不见的地方，一些怪物正悄悄收集人类婴儿，像是在酝酿更大的阴谋。